夏夜的白天为什么很长，走在马路边却变得惆怅，总是怪夜晚变了样，星星不陪在月亮的身旁，天亮后抬起头还是一样。突然某天梦境坠落，带走他心碎的经过，谁和谁分开了，背叛了承诺，慢慢不再是一个男孩，他慢慢学会承担所有爱，他慢慢无所期待，慢慢置身事外，慢慢的离开。他慢慢不再是一个女孩，他慢慢接受一切的意外，他慢慢放弃依赖，慢慢失去宠爱，慢慢再重来。